一只野兔跳动着直立的身体，挑衅地看着远处的北美灰狼。灰狼发现了野兔，向兔子发起了进攻。挑衅的兔子拔腿就跑。在美国北部生活着一种北美洲最强大、最巅峰的掠食动物——北美灰狼，平均速度每小时70多公里的北美灰狼，奋力追赶着时速每小时80多公里的野兔。对于北美灰狼而言，时速的差异让它很难追上比它快的野兔。不过对于兔子来说，虽然其最高时速要远远的比灰狼快上不少，但是仅仅只是爆发快，并不能长时间奔袭。而灰狼则不同，其善于奔袭，耐性极强，能够长时间奔袭20多公里以上。所以在不一会儿，兔子就逐渐的乏力，速度也就慢了下来。而此时的灰狼则顺势追上奔跑的兔子，企图一口将其吃掉。但是由于兔子体积较为的娇小，所以比较灵活走位，也是较为蛇皮。每当灰狼即将要追上兔子之时，兔子都会依靠蛇皮走位，从而摆脱灰狼的撕咬。而灰狼在面对如此灵活的兔子，一时间也是无法拿下。虽然灰狼一直在奋力追赶兔子，但是此时的兔子在经过一段时间的绕圈走位休整之后，体力也是逐渐的恢复，于是随即猛然爆发潜力，直接与灰狼拉开距离。而灰狼看见如此敏捷的兔子也无可奈何，只能灰溜溜地看着，所以也就有了最开始的一幕。在远离灰狼追捕的兔子站起身来，充满挑衅地回头望着灰狼，仿佛在嘲笑灰狼一般。但是兔子殊不知此时已经陷入了灰狼的陷阱之中，因为对于群居动物的灰狼而言，在捕食狩猎的时候从来都是群起而攻击，兔子此时已经陷入了狼群的合围之中。兔子没有了之前的淡定，疯狂奔跑起来。兔子还想着故技重施，用蛇皮走位来摆脱灰狼，但是无论如何走位，兔子身边总有一只灰狼相伴，兔子最终还是被狼群所围捕，最终成为了灰狼的盘中餐。在自然界之中，灰狼是一种极其聪慧的动物，他们在狩猎的时候会制定一个详细的计划，根据狩猎的对象做出明确的分工，一般都是通过耐心的诱导以及驱赶，使得猎物露出破绽，从而一击毙命。所以对于那只回头相望的兔子而言，只能说嚣张使它葬送了自己的性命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新来的朋友不要忘记点赞加关注，既方便回顾往期内容，又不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